目前持续为你守候在屏东火警的现场。那么其实呢，可以看到我背后呢，目前怪手呢正在紧锣密鼓的持续要来开挖整个这个遗迹残骸，就希望能够继续找到三名失联的这个高尔夫球场的员工哦。那么事实上呢，刚刚呢在五点多的时候呢，行政院长陈建仁在这个经济部长王美花的陪同之下呢，也来到这里视察整个救灾的情况。那么可以看到呢，陈建仁他是相当关心整个火场当时爆炸的状况哦。那么当时消防局呢也跟他描述说，当时火场爆炸真的是一瞬间，而且这个震波非常的大。那么整个震波呢是沿着这个仓库的这个平面呢是一路的这样子炸飞出来。那么当时消防弟兄呢是在进去火场的第一时间呢发现整个烟雾哦，也因此呢被瞬间来炸飞哦。那么情况也是非常危急。那么陈建仁呢看到旁边的一些消防弟兄以及工作人员呢也是现场来慰问大家的辛劳。那么事实上呢目前呢最新所了解到的，到底当时消防弟兄他们在进去要来救灾的时候呢，到底是什么样一个状况，是什么样的情形导致说他们没有办法得知说可能会爆炸。刚刚县府所给的资讯是表示说呢，第一时间业者表示说内部有这个像是过氧化物的这样子一个物质，另外也有环极烷这样子的物质，这两个物质都相当重要，都有可能是易燃或者是爆炸的情形。但是为什么会在第一时间呢还是要进去救人，目前县府也没有给出一个明确的说法。那么也让大家对于这个进去救灾的情形造成这样子严重的死伤产生质疑。那么以上是在屏东最新情形，时间交换棚内主播。